小小的年纪还不懂什么是爱，却被你甜甜的笑给打败。你眨着大大的眼睛，哦那么可爱，说话的手往哪儿摆？每一天上课下课都会有你的陪伴，每一秒内容我都很喜欢。解不开的几何图案和霓虹的脸，到底有多少个答案？我只想给你宠爱，就算